诚实守信，淡泊名利，宁静致远。女，不长家。既然各位长辈都在，那么大家就做个见证，我君承柳今日便废除君家祖训的最后一条。啊，宁伯，老爷，拿笔。是。违背祖宗家法是要遭天谴的。违背祖宗，这种事会遭天谴的。哥呀，你怎么能做出如此大逆不道之事啊？君家能东山再起，靠的就是他们3个女子。君家落魄之时，各位长辈可曾伸出援助之手啊？如今君家有所好转，你们却要扶持一个旁支幼子，明明知道他们十分优秀，却都不愿承认，多么荒唐！对于君家而言，若有才能，是女子如何？若无经营之才，败光了君家的祖业，是男子又如何？我君承柳今日便要废除这条君家祖训。绮罗，从今日起，君家各路商号由你当家。是。怎么又悄悄的来了？还有被人发现？我们好像从来都没有这样安静的看过星空。我们从乱世里走来，心一旦以前琐事缠身，如今终于可以安静点了。齐洛，我有一样东西想送给你。将往事一并深埋。这是你刻的？决定转过身来，一切齐洛，我们历经这么多磨难，差点消失在彼此的生命里。我没办法想象没有你的日子。我们以后就像这个木雕人偶一般，永远手牵手，并肩前行。齐洛，你愿意做我的妻子吗？我保证不会让你伤心难过，爱你护你，与孩子一世周全。我知道你的心意，但是你也知道我在乎家人，我想等我爹同意再谈婚事。长姐放心，爹爹已经同意了。爹，你们……绮罗，这小子考验算过了，有他帮你撑起这片天，爹也就放心了。是啊，长姐，你就赶紧点头答应吧，不然姐夫多丢人啊！什么时候收买的我家人？没有收买，全靠诚心。送个木雕就想让我嫁给你啊？哎，君姑娘，还有这些。
夫的出手真是阔绰。娘子，可还满意？我们君家是什么家底？这些东西就能打动我吗？这是我在北轩所有的房契地契，都交给你保管。若是我违背誓言，你随时带着他们离开。看到长姐如此幸福，我真的太替她开心了。君姑娘马上便要嫁给我家少主，不知君三小姐，你可有心仪之人？至今还没遇到呢。那君三小姐喜欢什么样的夫君？或许我可以帮你留意一下。我喜欢长得好看、高大威武，能和我一起守护君家之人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，那就是他必须入赘君家。君家女子不自爱，做出如此不耻之事，还有脸跟我谈礼教？家门不幸啊！秀坤，你能不能从君府搬出，对外就说你痛恨你长姐伤风败俗，不愿和她住在一个屋檐之下？想什么呢？长姐，这些时日见到长姐和玄烈的相处模样，我总会不由得拿我跟舒婷做对比。自从和他定亲以来，他总是强调知书达理、贤良淑德，不能损了他们郑家的颜面。可他却从未问过我喜欢什么，想要什么。以前总觉得他志在功名，对我也算温柔体贴，是大家心中的良婿。就这样过下去，也未必不幸福。前些时日，咱们家遇难，他3番5次的扬言要跟我退婚，我就在想，若是日后我真的有难，他能否像玄烈对待长姐这般，坚定不移地陪在我身边？我伴了君非凡10几年，注定无法久居深闺。若非遇到玄烈，我也曾想过独居一辈子。秋坤，你的性子一向乖巧，向来都是家里人说什么你就做什么，与郑舒婷有了婚约之后就更是如此。我知道，你为了两家的面子忍了很多的事情，但却忘了自己的感受。长姐不希望你因此就困住自己，你更应该做你自己。你应该时常想一想，你到底想要过什么样的生活，做些什么才能让你更快乐。想过什么样的生活？我们要先学会爱自己，让自己快乐，这样才有能力去爱别人，
到那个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即使没有了郑舒婷，你也可以独自挺过所有的困难。对了，还有一件事情没跟你说，杂买物的那件事，君玉珏之所以可以拿到样品，据我调查，就是郑舒婷给他的。什么？他竟做出这样的事！对不起，张姐。无碍，我还要感谢他呢。若不是因为他，我们也不能这么快拿回商号。我告诉你这些呢，并不是想让你去责怪他，而是我希望你在成婚之前，清楚地了解你即将要嫁给一个什么样的人。只要你想清楚了，不管你的决定是什么，我一定会支持你的。你这两人怎么一脸愁容的？这还大白天让我陪你喝酒。前2日见你去找君家3小姐，也不是这副模样啊。娇，你如果喜欢一个姑娘，我没有喜欢的姑娘。哎呀，我是说如果呀，如果你喜欢一个姑娘，等她执意找个赘婿，你愿不愿意？我不愿意。我堂堂北轩副将，岂会给一个姑娘做赘婿？说得对。啊！再说了，这事如果传出去，岂不是成了全北轩的笑柄？对，我怎能为了一个姑娘放弃我呢？美丽的大草原。对呀，我们的大草原可比这里的这些砖砖瓦瓦呀要好看多了。但我还是放不下那个姑娘。你怎么哭了？二姐要和郑舒婷退婚。爹，经过这段时间，我明白了，舒婷并非是我的良配。秀坤，你可真的想好了？长姐说的对，与其费尽心思让她满意，不如学会先取悦自己。那退婚之后，你有什么打算吗？张姐，我想开一间属于自己的绣坊，让王都所有人都能买到我亲自绣的绣品。我赞同，我赞同。整个王都没人能与二姐的刺绣可比。若真的开了一间绣坊，那每天定是门庭若市。细细想来，这些年我最喜欢和擅长的，便是刺绣。绣品完成时，总会莫名让我感觉欣喜。以前做的绣品都是打着君家的招牌，也不知道买的人究竟是喜欢我的绣品，还是冲着咱们君家响当当的招牌而买。所以我想开一间属于自己的绣坊，希望各位客官都是冲着我的手艺而来的。秀坤啊，你做什么决定，爹都支持你。明儿爹便去给你退婚。我家二姐最优秀了，我和长姐都会支持你的。好啊。夏爷，什么事儿啊？夏爷，军绮罗的侍卫正在查是谁放出了北炫细作的消息，恐怕已经查到商号头上了。你怎么知道是军绮罗的侍卫？他的佩剑上有百宫传人的标识，别人不认得，我的人不会认错呀。你怎么做事的？竟然让人家抓住了把柄！夏爷恕罪，我万万没想到他会去查消息源头啊！我还查到一件事。什么事儿？玄烈他没死，躲在一处民宅里。玄烈没死？啊！玄烈怎么不死？他必须得死！他用假尸体骗过了禁军，前2日又帮着军绮罗夺回了锦之坊，还把军玉珏父子给弄下狱了。
他的行踪要暴露了，此人不除，后患无穷。我这就想办法把他给解决了。你就别给我添乱了，滚！我特意给你熬了汤，先休息一下吧。你这是不做郎主了，打算洗手做羹汤了？喂，这可是我第一次熬汤。小心烫。好喝吗？嗯，好喝。小姐，查到给禁军送消息的人，正是正式商号的伙计，相爷管家郑源，也正是此商号真正的幕后东家。郑源，竟然是他！在逼问店家伙计时，我故意将标识露出，想必今晚郑源定有行动。我们去郑源家看看。门怎么开了？是有蹊跷，进去看看。除了死者，现场只有你二人。是，我们来的时候，死者早已断气，想必凶手早就离开了。大人，窗户皆为关闭状，现场无打斗痕迹，初步勘查，判定为自杀。自杀？具体情况回衙门细查。来人，抬走。是。小姐，经过刚才的观察，我发现当初出现在北轩的雁南细作，应该就是郑源。若真是他，我们追查的方向便没有错。可他为何会自杀？人在自缢的时候，头会自然的下垂，可他为何会仰着？或许凶手另有其人。凶手先将他勒死，造成颈椎后仰断裂，所以无法呈现下垂状态。尸体呈现非自然死亡状态，且屋内并无打斗痕迹，证明是熟人作案。提刑官常年接触命案，为何会有如此大的疲劳？小姐，我去把尸体追回吧。没用的。刚才提刑官特地问了我们屋内有几人，想必对我们早有提防。他和郑源都是其死罢了。郑源是相府的人，而提刑官是朝廷命官，谁能同时指挥动他们二人？宋卫。宋卫身居高位，想要从他身上找到证据，确实不太容易。也许我们需要一个能自由出入相府，且愿意帮助郑源的人，来帮我们寻找证据。属下看着郑管家咽的气，此时尸体运回的衙门，军启罗无法继续追查，等候相爷命令。郑源跟随我多年了，如今死了，就好好安葬他吧。老夫也需要些时日适应。皇上棋艺精湛，老臣满盘皆输。哎呀，姑好久没有跟你下棋了，难得今天你有空啊。
前段时日是因为王上一直在跟使团议和，肯定会日夜操劳，所以老臣不想打扰。哎呀，有心了，我们议和非常顺利，没什么操劳的。哦，也是，有君家那位女掌柜替王上分忧，老臣多虑了。跟他有什么关系啊？哦，王上在朝堂之上与使团议和，那北宣郎主私下与王上君家来往，这议和之事定然会很顺利嘛。北宣郎主与君家来往，这什么时候的事啊？王上您不知情啊？那是老臣多言了。说，赶快说清楚。舒婷，原以为你勤奋好学，是良婿之选，可不成想，你已经做出如此愧对君家之事。秀捆因你的事，是日日伤心。我这当爹的，不能坐视不管。是我糊涂，不该轻信二公子。但我这么做，都是因为前些日子，大娘责带姐妹抛头露面，我是因为心疼秀捆被人指点，事出有因，还请君老爷体谅。你一句话就把自己身上的过错推给3个人，自己却全身而退，如此没有担当，我更是不放心将秀捆交付于你。我只是心急，我保证，我再也不做对不起君家的事了。秀捆，你说句话呀！我是什么人，你还不清楚吗？我就是太紧张你了。郑淑婷，因我缘分已尽，今日正式通知你，我们婚约解除，以后见面还请称我一声君二娘子。君秀捆，你身为女方，怎能先说退婚啊？有退，也该是我郑家退。若是郑家开口，那便是你们悔婚，该将彩礼一并退回。二姐是看在你们相识一场的份上，不想让郑家太难堪，你倒还争上面子了。你小辈女子竟如此不知礼教，伤风败俗！你放肆！君家与郑家退婚，从此再无瓜葛。凌波，送客。郑公子，请。秀捆呐，这次是爹看走了眼，爹今后给你找个好人家，啊？爹，我的婚事不如就交给我自己吧，我也想像长姐和三妹那样，自己选个夫婿。啊？绛娟也有人选了？那个二姐，你今日店铺要开张了，定收许多事要忙吧？走走走，我帮你一起。来，客官，您的茶水。我们坐在这里，如何得知谁愿意帮郑源？郑源在相府待了10余年之久，就算没有交好之人，也有伺候他的小厮。现在正值上朝之际，宋卫不在府中，他们定会趁此时间去祭拜郑源。这人若是真心挂念郑源的话，我们要说服他，估计也不用花太多功夫。我在雁南躲躲藏藏这么久，王都地势都摸得差不多了，附近只有这一间纸扎铺，祭拜郑源，定会来此处。小姐，请用茶。是宋府下人的着装。看来我们猜的没错。想来前些日子传言中的北宣细作，就是这位北宣郎主君启罗少其民，果然背叛了故。皇上，依奴才所见，不如将这俩贼人召进宫来，随意给个冲撞的由头，定罪处死。
邵启民他身中剧毒，不给他解药便是。可是君绮罗和玄烈，故还有一件事需要确定。君绮罗，你们怎么会在这里？一名府内小厮居然能一眼认得我。整个王都，谁还不晓得你啊？若你是在街上做买卖的，自然认得我。可你只是相府的内杂役，平日住在府内又不出门，依然能一眼把我认出，这就有点说不过去了吧？你是镇元的人吧？镇元离奇死亡，所有人都对这里避之不及，只有你来给他烧香，想必他生前定是对你有恩。郑管家是我的救命恩人，别让我再看见他！相爷，相爷饶命！相爷饶命！相爷，相爷！停手！以后你就跟着我。多谢郑管家救命之恩。我知道你们和他有过节，你们若想从我这儿得到他的任何消息，怕是白费功夫。你知道他是怎么死的吗？郑元因是帮宋卫办事暴露了身份，而宋卫担心受到牵连，所以杀了他。郑元对你有恩，你也不希望他死得不明不白吧？那你们今日前来找我，是为了帮助郑管家？不，我们只是为了帮我们自己，能帮郑元的只有你。